很荣幸被邀请回到母校，给大家上这节公开课。今天的主题是从人类行为学的角度解读犯罪心理的成因。谁让你穿成这样的？真恶心！为了这个旁听资格，我可是花了很多心血。求求你了，要多少钱都可以，不要伤害我！我要去你们学校上课。啊，社会内卷这么严重吗？黑帮也拼学历吗？我也不想来，可宝贝说讨厌人家不学无术嘛。哎，怎么样，像不像大学生？晦气，离我远点儿。嗨，好帅哦！哪个系的？父亲今天生日。说什么？现在准备还来得及。他喜欢白色的荼蘼花。谢了，乖儿子。可算走了。感谢您百忙之中还抽时间回过来看我。学长的生日，我每年都会让助理提前3个月安排进日程，不会耽搁。难为您这么有心。哥哥近来还好吗？朱俊他最近迷上了奇怪的东西，整天蹲在拍卖会上不肯回家。他小时候就是这样，都是为了炫耀啊，可惜没人买账。这位是王七的侄子。原来是小侄子。我是他男朋友。你干什么？我还有公事要谈。跟别的男人有什么好谈的？今天休业。您别追了，习惯就好。林先生慢走。许秋，你放开我，别耍小孩子脾气。你就会装无辜，根本不知道外面的人怎么看你，对谁都这么温柔，我也会没安全感的。这是真幼稚啊！真是的，丢死人了，想不出什么高雅玩意。谢谢，我很喜欢。还有你更喜欢的呢。这年头当小弟不容易啊，业务忒惨了。从这么高的地方看下去，整个城市就像是玩具。事实上，对于掌控这个世界的财阀来说，他们确实只是玩具。都说条条大路通罗马，然而从罗马出生的人，不清楚为什么都想尽办法逃离这里。哥，别走！在父亲同意我和他在一起之前，我不会再回来了。你知道你放弃的是多少穷人梦寐以求的生活吗？我知道，但人就是这么欲壑难填，总想得到自己不曾拥有的东西。等到某一天，有一个人令你甘心放弃这里的一切的时候，你就会明白了。我应该庆幸自己永远不会有那么疯狂的一天。多家公司联合做空林氏，其中不只有你二叔父。家族中暗中参与的人比想象中要多。如果不能及时挽回局面，市场的信心受到打击，林氏将面临不可预估的损失。这次的情况相当棘手。林先生，您可算来了！您再不来，院长都要急疯了。别慌，林先生。叔叔，你很有钱吧？能不能救救我爸爸？保安，保安，人呢？对不起，花钱雇你们吃白饭的吗？对不起，快把他弄走，弄脏了林先生的衣服。还有，谁让他躺在这儿的？现在是什么时候？林氏的形象有多重要，你们不知道吗？这就给他弄走，这就走。哎呦，林先生，这边请。难道指望这些吸血的家伙救你吗？下辈子投生个好人家，别再当穷人了。不愧是林总的继承人，多亏了您，给我们吃了个定心丸，这下终于放心了。您过奖了，有您鼎力支持，小辈不胜感激。那孩子怎么样了？据保安说，是因为黑道恩怨被人刺杀，没办法付医药费，被医院赶出去了。按您吩咐把钱送过去的时候，人已经咽气了。可惜了那个孩子，跟林墨差不多大。幸好您当时没有做什么，不然会让您的处境更糟糕。在这个弱肉强食、等级森严的社会，所有公平的前提是不公，命运的不公，资源不公，还有来自人心的不公。
想要生存下去，必须学会明哲保身，时刻提醒自己，我存在是因为自己还有被利用的价值。喂，徐会长，您老的小侄孙现在在我手上。哎呀，绑架小孩子我也是头一次干，手底下的人做事没轻没重的，哎呀，对不住啦。讲规矩，老头子，现在是年轻人的天下，老一套早就不管用了。总之啊，在我失去耐心之前，最好把钱送过来，不然还剩下什么器官，就不好说了。10个亿，一手交钱，一手交人。哎，妈的，老东西敢挂老子电话！去给那小子的2只手剁下来，我倒要看看他姓徐的能挺多久。老大，看他们的态度，一点也不在乎。这小子不会不值钱吧？放心吧，我都打听过了。徐文石后继无人，以后的5联会全指着这小子了。你说他值不值钱？不过这小崽子倒是挺有意思，还没干过这么轻松的买卖。再过1小时，不给钱就先卸他一条腿。是老大，干完这一票，咱们就赚翻了。什么声音？他妈的，怎么回事？操他妈的！少他妈的装神弄鬼！给老子出来！老子砍死你！闭嘴，烟都被你熏臭了。喂，姑姑，已经解决了，又不是第一次了，我会处理干净的。下次这种事你就不要亲自去了。啊，好久没被人绑架了，太有趣了，一时没忍住就跟着来了。不要再玩了，去找林默，把那些试验品的信息弄到你，怎么是他？叔叔，你很有钱吧？能不能救救我爸爸？他父亲死后，他过得怎么样？有没有脱离帮派好好生活？还记得我吗？对于一个曾经见死不救的人来说，这些问题显得太过伪善了。况且，看他的样子，显然过得不太好。已经长这么大了，你小的时候我们见过一次。有吗？完全没印象了。真的完全不记得了吗？父亲死亡这样重要的事，怎么会说忘记就忘记？太不可信了，恐怕是刻意来找我的。我不常回来，你可以安心的在这里生活一段时间。如果有需求，管家可以帮你安排。不要出去，一旦你走出这里，就不要再回来了。毕竟这里只能保护你一时，我也不想惹麻烦。我要见宋议员，现在安排一下。这么突然，恐怕很难见到，除非是在他们私人公馆的酒会上。但那种肮脏的地方，您去了会很辛苦的。徐秋那孩子在我这里的消息，早晚会泄露出去。宋议员那边肯定要我给个交代，不如现在就开诚布公的去跟他谈谈条件。我知道，您肯定也认出他就是当年那个孩子，但您没必要帮那个痞子，那小子一看就不是什么好东西。何况您当年也不亏欠他什么。罢了，冥冥之中有这样的缘分，也许就是亏欠他。你的事先放一放，先把酒喝了，别那么拘束，出来玩就要放开一点。林令兰，替我敬林总裁一杯。什么声音？腿好痛。他怎么会出现在这里？林大总裁怎么一个人倒在这里？深更半夜，果然是打算来报复我的。晚上喝了太多酒，头好晕。你现在这个样子会让我发疯的，小姑父。什么？他到底想做什么？许秋不过20出头，正是肆意妄为的年纪。我不喜欢跟小孩子玩游戏，单纯到能把贪婪和欲望都写在脸上。这种人本应该是最容易利用的棋子，可局面
却令我越来越无法掌控。对他的感觉从什么时候开始变化的呢？一开始见到他，我明明只是个没能受到良好教育的可怜孩子，为了取得我的信任，甚至可以出卖身体，假装奋不顾身地前去救我。慧姐出现之后，不要动，我不想对你动手。令我更加确信他的所作所为都是出于报复。可是他却突然说了那样的话。原来就只有我一个人陷进去了。我清楚眼神没法骗人，至少对于我这个见过了尔虞我诈的成年人来说，许秋隐藏不了任何东西。可偏是他毫无遮掩，才更让人不知所措。如果那些话都是真的，我又该如何处理与这个孩子之间的关系？每一步都选错了。是谁让他们进来的？对不起，他们是来谈合同的新安保公司。你做过背调了吗？知不知道他是什么人？我们做过背调，换别的公司。总之不能跟这个小子有关联，懂吗？找国外团队吧。是，我立刻去办，林先生。还有，赶紧把那群人赶出去。你来晚了。白天的时候装作不认识，晚上这么热情找我过来，原来你喜欢地下偷情的调调。找你过来是有些事情不方便在外面谈。不方便白天说。我胳膊疼得厉害，刚刚爬窗子好像又伤到了。你这一套对我不管用，放开我，不然就不要谈了。那正好，做点别的事。别让我后悔今天见你。说吧。第一，不要再干扰我聘用安保公司的事情。这么做到底有什么目的？我不这么做，怕小姑父不知道我有多厉害的手段，总想着从我手里逃走。无聊透顶。第二，我和你姑姑还有一些事需要当面谈清楚，我要见她一面。我今天还有事，动作快一点，不要搞这么久。秋哥，这家伙嘴很硬，死活不松口。搞这坚韧不屈的死样子，还以为是我们欺负你。贪污工程款，殴打工人，逼死2个，还打算跑路去国外，这样对你还是太客气了。一根指头1000万，不给继续到他点头为止。知道了，秋哥。秋哥，今天是你生日，兄弟们都准备好了，一起出去爽快一下。爽什么爽啊？都是有家的人，天天往外跑什么？老大，你说实话，是不是今天晚上不跟我们过了？你是不是心里没兄弟了？兄弟们，今天秋哥生日，C 姐安排了个大场面，让我们见识见识。秋秋说生日快乐！C 姐这么胡闹，你怎么不拦着点儿 ？C 姐跟着秋哥时间最长，谁敢拦着她？那完了，今天肯定得封一个。去好好陪陪秋哥。秋哥，来吃蛋糕吧。滚！你怎么把他骗过来的？怎么是骗呢？我可是客客气气请过来的，知道你们关系好，这么重要的日子，他怎么能不在场呢？看来你是存心大好的日子找不痛快。我再重申一遍，在座的各位也听清楚了，林周燕是我的爱人，谁再试图质疑这件事，我一定会让他死得很难看。许秋，你玩够了吧？你是不是疯了？以后你别在这里待着了，自寻出路吧。你赶我走？你不会觉得我真的对谁都一样吧？你不是一贯如此。林周燕可是我放在心尖上的，别人怎么比？别想跟我来那套吃醋的戏码，你还不配。热脸贴冷屁股，人家一点不领情，你还浪费时间在他身上干什么？你以为他为了谁才跑来这种下三滥的地方来的？白痴！今天大家随便玩，都记在我账上。真是的，明知道自己要被欺负，怎么还跑到这种地方来了？哼，是我被欺负吗？
当然不是，是我被欺负了。我被欺负的好惨，提心吊胆的，生怕我老婆一生气就不要我了。别说那么恶心的话。这有什么？你不喜欢做我老婆，那我做你老婆。老公，我要抱抱。走开。我还有亲亲。如果你不在这里腻歪，我就把礼物给你。什么礼物？老公真好。现在我想，晚上想吃什么？铁板鱼、火锅、烤串儿。唉，总吃菜叶子那些，也该换换口味了吧？行吧，行吧，意大利菜好不好？我知道一家不错的店。别不理我嘛，人家会担心你变心哦。老公，嘿嘿。这人开口叫什么都这么顺畅，脸皮真是。把你的人撤掉，让他们不要再跟着我了。是，好的，明白了，秋哥。怎么了？没什么，就是秋哥从不给人固定的联系方式，大家猜是因为像我们这种人，不知道哪天就挂掉了，他不想死了，还留在通讯录上让人记着。想不到是我们会错意了。是啊。他原来有这样的习惯吗？想不到两个势如水火的兄弟，居然感情这么好。果然，人在爱情里会变得很不一样。特别是徐秋，连我们局长都被他吓了一跳。干嘛到我家吃饭？没饭吃啊？老子乐意。这是我家。要饭的。叫爸爸干什么？哦，什么事连雷区都惊动了？前几天他为了您得罪了5联会里的人，你还记得吧？那个外号 C 姐的女人，虽然表面上只是各大娱乐场所的管理人，实际上却是 H 市最大的地下情色交易的联络人。林先生，我知道说这样的话很冒昧，但就算您有意让徐秋脱离那些不光彩的背景，也要斟酌一下手段。局里默许他来管5联会，不代表默许他肆意妄为。所以雷局的意思是，希望您能好好管束他。抱歉，这件事是我的疏忽，麻烦转告雷局，我会处理好的。既然这样，我就不打扰了。这几天同事们都在外面轮流执勤，我得尽快赶回去替班。外面要变天了，你也要注意安全。那天之后，徐秋半个月没有露面，也没有发任何讯息，就仿佛人间蒸发了一样。然而社会新闻上却频繁传来5联会干部被袭击的事件，还有徐秋的公司被人丢炸弹的消息，街道上人心惶惶。为求安全，我也暂时不出门办公了。仔细回想，是这段日子过得太安逸了，让整个人都迟钝了不少。他那样说，显然是计划好了，我却误以为是吃醋的小把戏。你喜欢徐秋吗？以徐秋薄情的个性，有些话问出来，决裂就是必然的结果。让姑娘借此看清徐秋的真面目，转投他人门下，一切顺理成章。只是，恐怕徐秋已经被麻烦事弄得分身乏术了吧？真是个傻子，居然为了我以为是玩笑的一句话，付出这么大代价，总是这么不顾一切，让人忍不住担忧。已经不是第一次，害怕某个人不会回来的感觉。
你今天没有拒绝我。我很想你。你得多一点行动，告诉我不在的时候，你有多寂寞，有没有想着我？没有，一点儿也不特征。为什么没有告诉我，你把 C 送走了？他虽然不是决定因素，但把它藏起来，能解决你很多问题。我爸越来越喜欢你了。等等，我才不想浪费时间等。你知道这段日子我有多想你。小姑父，我要是都是你害的。我喜欢他。你就不怕情深不寿？一旦他没了兴趣，现在怎么对我，未来就会怎么对你。对于我这个年纪的人来说，非常清楚的一点是，人的感情是流动的，人和人之间的关系也是流动的。我们即便努力也留不住，不如珍惜在一起的时间，不要等到想见却见不到的时候才后悔。这是你的新护照，拿着。官人呢？我家官人真好看。你看到我家官人了吗？告诉他，快些来找我。当心着了风寒，我们回去吧。我不要，我要见我家官人。又一个疯病，人一个接一个都传上这种怪病。你看看，连这桃子都生不周全。你说画上画的究竟是什么呀？看他吃成这样，能有多好看？当心烂眼睛！天杀的，知道是什么鬼东西？说不准是祸乱人心的妖怪，夜里找你讨命。饭都吃不上，还担心妖怪做谁？早死早脱生喽！心病还需心药医，世间哪有魑魅魍魉，不过是人心蚀骨，情愿痴。在下林周燕，受故人所托，前来诊病。可算把先生盼来了，快请进。这边请。少爷，大夫到了。这个人，先生眉眼如目故人，敢问可与我曾有一面之缘？在下初夜跪地，想必是公子错认了。既然如此，先生诊了许久，结果如何？公子气化神清，容色润泽，不似染样之体。可我夜不能寐茶饭不思，总觉得这心口缺了什么东西，惶惶不得终日。久仰林先生医术了得，还望解在下诚可留疾之苦。公子恐怕患的是心病，这病繁杂难辨，在下要观察几日，再做定夺。今日途中颠簸劳顿，身有不适，先到这里吧，告辞。这是先夫人的故居，空置多年，还请先生莫要嫌弃，将就一下。怎么可能？脉象如丝将断，气血枯竭，阴阳离绝，分明是将死之人，为何能面若桃李，行动自如？此番异象闻所未闻，我也没有万全之策。妙应真人曾言，人命至重，有贵千金。即便情况如此，明日也要施针一试。
别着急走嘛，既然来了，不如小酌一杯。不，在下不胜杯少。喝吧。玉壶冰心忘忧路，春华梦里无故人。林愁言，你记住，这千里牡丹因你而生，因你而死。公子，你我素未谋面，何出此言？看来你是全忘了，你梦入此地，在这柳树下与我结发发誓，3年为期。如今柳色犹青，岂作参商之歌？我一直在等你，为什么？你为什么不记得我？怎么会做这种梦？什么人？徐公子，蹊跷非常，恐非杨氏之兆。但无论什么精魔鬼怪，断没有要人性命的道理。我偏要一探究竟。深更半夜跑到这里，先生不怕妖邪缠身吗？与百鬼同行无惧，理众人之间惶恐，神心与鬼魅如何？先生通透，您看，目之所及皆是痴病。想救他们，要去那边寻得因果。那不正是你住的院子？你到底想说什么？不见了。先生从亭子那边寻来，倒是轻车熟路。那条路纵是我，时常也要辗转几个来回。先生真的不曾到过这里吗？实不相瞒，我虽与公子素未谋面，但也有种似曾相识的感觉。甚至这个庭院，我也似曾在梦中游历。一亭一阁，一草一木，仿若故友重逢。依着感觉，便能走到这里。你记起来了？记起什么？徐公子2次3番试探我是否到过此地，有何用意？我与他人有约在先，不可说。这是告诉他，快些来找我。在下林周夜，受人所托到贵地诊病，近日遭逢异事，与这副虎头画轴有关，望贵府小姐赐教，以解心中疑惑。你是大夫？你果然与徐家公子如出一辙，脉来细微而绝，气血干涸，人病当死。先生不必费心，我自知命不久矣，
也不愿在这荒唐世上辗转。我知您是那位公子的贵客，我有一件事望托付于您。待我死后，请将这画于望西泉柳树下焚毁，以表我与仙君之约已尽。烟霞两散，我的魂魄自会交于他手上。魂魄？这胡头画轴，你是从何而来？这是我与望西泉下仙人求得，取太光血魂为墨，噬狗精魄成画，还我家官人的游魂因魂幡所指。夫君，来接我了。